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徐凯。其实最该感谢就是，公司，时尚先生也是，还有一直支持我的粉丝的观众。其实也没什么兴不兴奋的，就是未来我会更努力，拿更多的奖。我今天戴的是 Tiffany T 系列戒指，还有手镯，还有艾玛的胸针。最喜欢的就是胸针啊。对对对，哎，对对对，把我词给讲了啊！不会啊，问题是巩俐姐应该也看不到。其实他们一直都是对我特别好的，然后距离最近的一次就是我前阵去录快本，他们弄那个应援，然后还有送礼物给其他嘉宾，我觉得特别感谢。然后其实没关系的，我就觉得不用，对，浪费钱没关系，但是还是很感动，谢谢。四分吧，太奇怪了，就觉得那四分也完全是造型啊头发什么加的分吧。有啊，心理建设。让自己放松，这是一场戏，对，这是工作。这次放开了一点，解放天性了一点，但是还是会觉得不舒服。没有，我最近在减肥，一直在努力的去减肥。不吃饭。其实多运动吧，打球啊，游泳啊，然后各种。我是超过了20斤吧，所以我才一定要减肥。你们就是我的土味情话。